熟了。熟了呀，看看。你尝一下。这个拌饭吃，拌面吃，哇，真的老香了。大家好，我是阿满，我们是夫妻二人带着2岁的宝宝2次闯新疆。我们现在的位置在新疆的伊犁，这里是贡牛县。今天啊，我们在营地啊准备烧一顿好吃的，第一次烧鱼香肉丝啊，调料全部买好了。我们今天在营地啊准备烧个好吃的犒劳啊。我们保明节今天菜买的都在这边，你看这里是一个公园啊，人非常多啊，但是今天人不多。我们前2天过来的时候人是非常的多。然后这个场地也是比较大，露营地呢有水，但是它没有电，充电桩也没有。但是这里呢唯一的好处是啥呢？这边的厕所啊可以洗澡，它有专门设立的男洗澡间跟女洗澡间啊，所以说来到这边大家一定要爱护。还有一件奇葩的事情是啥呢？我们前天碰到了一个2口子。哪里的咱们就不说了，给他个面子啊，全拍我都拍了，给他个面子我就不说。但是在直播间的人应该都知道啊，我们在直播间里都说过。你说说看，这么奇葩的事都有，公共场合你2口子怎么能到，男的怎么能跟你老婆进入到女厕所里去一起洗啊？太无耻了啊，一点道德都没有。人家其他的女的都有序的在排队，这个男的跟着你老婆一起在女的里面洗，我也是第一次见啊。你在家里你随便怎么样都没关系，在外面是不是一定要遵守，对吧？我们这个营地你看看，全都是房车、船车，这里是贡牛县专门为自驾游的人提供的一个场地啊。现在呢下午6点多了，我们准备做饭，准备趁6月睡觉期间，我们准备做饭吃了啊。我们的扫把坏了，看看这是我自己做的扫把啊，就是短了一点啊，到时候找一根趁手的重新换一根啊，节省啊。今天烧鱼香肉丝啊，买了1块肉啊，看看。哎呀，那个天呐，10块钱这么多哦。这10块钱的肉，可以啊。哎呀，可以啊。这些都是烧鱼香肉丝的配料啊。第一次烧鱼香肉丝啊，不知道烧的好吃不好吃啊。尝试一下，好吃下次就可以经常烧了。鱼香肉丝特别下饭。趁我们6点钟，这家伙在睡觉。他醒着的话，我们还不好干活，因为他会捣乱。这家伙大了，现在会捣乱了。拿个脸盆过来，把菜洗一洗。菜给它切了。哎呀，就在这里切吧。那边桌子都摆满了，我们就在这切啊。鱼香肉丝的配菜，这是配菜啊。等会儿肉要给它切出来啊。切长条，嘿嘿。鱼香肉丝要用到的配料啊。我们泡多了，多了就多了吧，多放一点，多放点吃。大葱，菜切好了，我们现在把肉给它洗一洗啊，把肉洗一洗，把肉切成丝啊，把肉切成丝，我们就可以开炒了。看，就是我现在的这把刀啊，越来越钝了啊，这东西它都切不快的。得磨一下。现在把肉给它切了啊，把肉给它切片、切条，
鱼香肉丝，你看，都切成这样的条条状，切成这样的一条一条的。又伸镜头了，伸镜头了，你看。鸡蛋刚好了，肉切好了之后放到碗里面，打个笨鸡蛋进去。哎，料酒。 均匀啊，给它搅拌均匀。我们烧菜了啊！看一下，这就是我们今天烧鱼香肉丝的所有料啊，全部都在这了。切的所有配料啊，鱼香肉丝啊，宝宝，你说会成功不？哎呀，哈哈。 这样子就不粘锅了啊！肉炒熟了啊，咱们现在把它盛出来，放到锅里面，往盘子里面备用。把锅熄一下，开始炒菜。啊，你看，很慢的啊，看到没有？老慢了。 这个倒进去爆香啊！等一下，全部高里头，高里头。这个火太小了啊，要多烧一会儿啊。没办法了，它这么大，它就这么大了。火太小了。 把这个倒进去，第一次烧啊，不知道会不会成功啊？多炒一会儿啊。宝宝蹲在这里看我炒菜呢。把肉倒下去啊！你找的谁是谁呀？把肉倒下去，覆盖着啊。有那么一回事了啊！肉把它盖着，把下面焖一下啊，火小啊。一会儿了啊，好，咱们现在把这个提前调好的汤汁全部倒下去。 难没有，我第一次烧的鱼香肉丝啊，等会儿尝一尝才知道好吃不好吃。那里还有一个啊，颜色看起来都可以啊。熟了，熟了呀，看看。你尝一下。这个拌饭吃，拌面吃，哇，真的老香了。这个你看到没有？这个盛出来了啊。 别管它，别管它。来，准备盛出来啊，给姐们看一下啊。来，一锅的鱼香肉丝，可以吧？这个，来个特写啊。哎，好，盛出来啊，盛出来，盛出来。哇塞，10块钱的肉啊！ 整出来这么多啊！哇！塞，你说说看，你还其他怕有料多嘛？在外面吃哪有10块钱啊？想要给你这么多啊？好不好？好吧。 绿豆烧熟了，宝儿忘记拍了，补一下啊！前面烧的绿豆，我们开始吃饭了啊！这是早上买的馒头，那么大一个馒头，你看，
这个馒头拍的像那个像石爬了。我感觉拍馒头。我拍馒头嘛。鱼香肉丝尝一尝啊！哇，太好吃了！哎呦，哎呦，我太给力了！我这么厉害不？太给力了！夸一下自己。这个吃馒头就是这样吃。这样夹起来吃不好吃的很。10块钱呢卖的，今天卖的肉10块钱加菜，一共花了13块钱，烧了一盘鱼香肉丝，这么大份。哦，给他一点，给他馒头，给他就一点。你要吗？来，把朋友拿来，拍一拍，学爸爸，拍一下。你好好吃吧。吃吧。吃饭。啊，第一次烧啊，还行啊。这个就是我们新疆伊犁巩留县蝶湖公园啊，我们在这里露营了好几天了，主要是等快递啊。快递大概还有2天就到了，差不多了。到了我们就往前面走了。好，开饭了啊！感谢大家的收看啊！看视频的哥姐们、兄弟姐妹们，帮忙点点赞啊，评论一下，感谢。While I put you in a trance.